人晚安，我是廖小军，欢迎收看今天 Real Talk 真实对话。同样的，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一起讨论台湾的政治局势，包括台湾在全球的定位跟地缘政治的关键性角色。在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要从最近一个非常受到瞩目的司法案件来说起，这个就是新竹市长高虹安，他在担任立法委员期间涉嫌诈领助理费，而且已经遭到了北检依照贪污治罪条例起诉了。我们注意看这几个案例当中，在小军超人 Plus 我们曾经邀请到一个律师为我们做解析，为什么北检办这个案子锁定是2020年，可是高虹安是在2022年的1225，他在12月25号才就任这个新竹市长，这中间的立委只办2020这一年，到底为什么？而在今天的真实对话当中，我们即将要自由展开，有现场的来宾，包括了有台北市议员苗博雅即将要挑战立法委员的职务，包括了政治评论员李正浩，也包括了就是桃园市议员余北辰，以及来自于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李明贤，还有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尤义兰，我们共同来针对这个案子讨论。为什么呢？这个案子当中留给我们非常非常多的联想，因为这个案子呢牵涉到司法跟政治，特别是对2024总统大选包括立委选举会有影响吗？我们今天将从几个面向来讨论起。不过呢，我们首先当然要了解的是高虹安因为北检起诉之后，未来他的命运会如何的演变，他的命运会呈现什么？就好像是苏芮的一首歌吗？这首歌是什么呢？我们先来掌声欢迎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来宾。来，首先第一位，我们掌声欢迎苗博雅。早上好，大家好。谢谢博雅。以及呢，在我们过去的评论里头，最近来到小军超人 Plus， 今天来到了 Real Talk， 来欢迎李正浩。小军姐好 ，Real Talk 朋友大家好，谢谢你们两个很辛苦，弄扫兴啊，看起来你们两个是非常非常忙碌。来，接下来听听看这三位他们的音色有没有也扫兴，也这么辛苦吗？来，余北辰余将军，小军好，大家好，欢迎余将军，包括了过去是资深媒体人，也非常成功的外交的记者。来，李明贤，小军好，各位大家好。明显晚安，包括了在过去几次的重大事件当中，我们在新台湾加油充分的合作，他现在叫做尤玉兰尤教授。小军好，大家好。要不要说明一下为什么叶教授变尤教授？其实我本姓就是尤，那这个小时候因为家境比较困苦，所以我父亲想太多，就把我过继给位叶姓的老先生。可是法律这个程序办好了之后，他过世了，我就是来不及交货，一直都留在尤家，然后困了这个54年啊，然后终于在去年的9月22日啊，是正式我认祖归宗，回归我的本姓，我就是尤玉兰阿布拉宜兰宜兰的尤家哈、啊，是是是，好。这个我们欢迎五位哈，那当然今天我们还有一位特别嘉宾，这个特别嘉宾马上要站上这一个讲台接受大家的挑战。我刚刚特别提到我们今天要讨论包括了高虹安未来的命运会怎么样，这个好像是苏芮的一首歌叫做酒干倘卖无，各位有听过吗？是不是有听过？会唱吗？会啊，会啊，大家会吧，会唱。对，如果你不曾保护我，我的命运将会是什么。这两句多棒，是啊，要继续啊，要继续。你陪着我成长，我说的一句话，你给我一个家。你们都是被政治耽误的歌手，对不对？将军不是以歌声闻名吗？对，我的直播节目会唱歌。对，的确哈，这里头有这样的一个歌词：假如你不曾保护我，我的命运将会是什么？高虹安的命运会是什么？在过去担任过其实不同党籍不同县市的市议员，他们都因为可能涉及诈领助理费，那有人已经锒铛入狱了，那有人因此把缴回不法所得，那获得了缓刑。那高虹安会是哪一种什么状况呢？好，当然司法讲求证据，法律之前人人平等，接下来的证据跟法庭的攻防将会决定高虹安的命运到底会是什么。我们来介绍这位律师之前，先听听看检察官包括高虹安对整个事情的反应。来，我们先看这个大现场。
为高薪被告与市民助理均涉犯贪污治罪条例利用职务上机会诈取财物罪及刑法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行，依法提起公诉。高薪被告身为立法委员，竟未将问政费用用于办公室支出，且其致使无意将全数助理经费给予其聘用之助理，反而要求四位助理配合以虚报、胡报、总额报满的不实方式，向立法院请领助理薪资至每个月上限40万元，加班费上限8万元，扣除真正实际要给助理的约定薪资及奖金之后，要求助理将多报的差额缴回，于助理配合缴回后，将款项供其个人自行运用或挪为私用。检察官认为被告以此方式诈领不法所得，总计金额为46万零30元，而涉犯贪污治罪条例利用职务上机会诈取财物罪及刑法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行。高姓被告拥有傲人的学历经历，每月领有立委薪资19万余元及问政费用7万余元，个人财力丰厚，竟分毫不用上开问政费用，反而压榨其下属助理，配合共同虚报或胡报处理薪资及加班费，向立法院诈取人事费，留用于委员办公室及其私人支出。主任高姓被告公私不分，贪图小利，为支应其他开销而操控助理薪资，诈取助理费，且犯后态度不佳，又卸职点助理，请法院酌予量刑，并宣告此酌公权。从4月28号当天，你自己都说你还要再开庭，你还没有问完，结果结束之后到现在快4个月的时间都没有收到任何的开庭的通知，就这样子做了起诉的决定。那我也必须要讲，这个起诉的决定的时间点到底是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上个月的28号，就在2个礼拜之前，其实我们新竹市政府，我们已经移送了前新竹市长林志坚的棒球场案，我们已经完成了行政调查，移送林志坚演艺场案到监察院。但是当时我选择什么？我选择不要去大发新闻稿去做，因为我想现在是选举时间，我们就是好好的依据审计部还有审计室还有我们的监察院多次来函要求我们做完行政调查之后，对于行政人员有涉案的做惩处。所以我们在7月28号的时候，我们已经移送监察院，结果移送监察院2个礼拜之后换的什么？我想今天在这个时间点非常的奇怪。好，除了我们看到当事人包括了北检的这场记者会之外呢，还有柯文哲跟郭台铭甚至侯友宜的反应。不过呢，我们今天在这个讲台首先要邀请他是洪世杰洪律师，太多的疑问要跟他请教了。来，掌声欢迎洪律师。好，我们知道有不同的案例，那会是什么样的案例？我印象所及，这是潘怀忠，他是台北市议员，他也是涉及到诈领助理费，他缴回不法所得之后获得了缓刑。我印象当中有一位无党籍的市议员，他是戴宁，戴宁呢现在锒铛入狱，他被重判10年5个月。我想请教是洪律师，究竟未来的龚鸿安会像是潘怀忠一样，因为缴回不法所得获得缓刑，还是会像戴宁一样？来，这个事情来，洪律师请。这个部分我先跟各位说明一下，报告一下。嗯。那现在的我们如果按照职务来分，其实议员的部分定罪率蛮高的，几乎定罪率都起诉就定罪。那现在立委的部分呢，我们查了3个，就是说真正有判决的其实是1999年金门法院判的吴成典吴立伟。那第二个是李庆华立委，第三个是关沃南立委。但是因为李庆华立委跟关沃南立委呢，他没有真正判下，他们就不管是不见了或者跑走了，所以没有一个实质的一审判决的认定在那边。但是呢，我们如果说从台湾各地的议员县市议员不论，
这个层级呢几乎都有判，判下来如果认了刑度都相对的可以商量，但是如果不认的话刑度都七年以上。那我这边举一个例子，譬如说我刚才主持人有提到的潘怀忠市议员，他是士林地院110年的一个判决，那他是也是一样共同利用职务诈欺取财罪，他判4个罪，那各处有期徒刑1年11个月，褫夺公权5年，那因执行刑是2年，缓刑是5年。那换句话说，后面 那四个是重点，缓刑5年，不用进去关。但是呢，这个部分呢，他也没有褫夺公权，但是他自己好像是辞职了，我知道是辞职。那刚才主持人也有提到，嘉义市议会的议员戴瑜，他是111年判，他的案号是111年数字的238跟119号。那这个部分呢，他判的其实10年6个月，10年6个月，褫夺公权5年。哦，10年6个月，这个很重。那我们刚才提到的，就是唯一一个那个立委的案子，是吴成典的案子，他是金门地院99年上诉至第29号，他是无罪。那等一下我也可以跟各位分享，就是吴成典的部分他无罪的一个法官判决的理由。那个理由到现在到会不会被维持，其实我觉得很有讨论的空间。那你觉得就刚我所讲的高虹安会比较类似像是潘怀忠他缴回不法所得然后就判缓刑，还是说对未来法官来讲，从北检起诉之后他判有罪的几率很高，会像是戴宁一样，现在北检起诉他之后认为他犯后态度不佳，感觉到戴宁当时也被检察官认为犯后态度不佳，他会变成像戴宁这种情形吗？遭到重判吗？律师，我想在法官那边有两个层次要考量啊，第一个是不是有构成犯罪，因为其实这个我觉得在法条适用上，我跟各位先补充说明一下，其实它的法律都同一条《贪污治罪条例》哦。那但是呢，为什么会在立法委员跟市议员会有不同的适用？哦，其实这个部分我觉得是很有讨论的空间啦。那再来就是说，第二个层次罪行的部分，类似的案子我们看到，如果你有认罪，然后有缴回所谓的犯罪所得，其实当然要是个案，都可以让法官对你这个部分来加以审酌，你的量刑的部分有没有缓刑可以给你。那因为缓刑的一个判决呢，一定前提大部分的前提是说你有认罪，然后有悔意，然后有缴回犯罪所得，这样子。好，这个尤教授，你是不是对这个事情有你的见解？对，因为这个戴宁啊，其实是在7月25号、26号才一审判决哈，判的重刑。那当然，戴宁虽然我们感觉上好像经常在新闻上看到他，因为他父亲这个后来过世了哈，然后他父亲也是他在他这个诈领案里面扮演关键角色。我们当时还看到他戴着这个脚镣手铐哈去奔丧的那个状况，其实我们在那时候，我人在立法院的司法法制委员会，那我其实对这个案件，不是对他的案件有关心，而是对于受刑人啊，或者是被在就被告哈，在押的被告，他有一些这个人情世故上的奔丧的这种权利啊什么，我们有进行一些了解啊，但是戴宁还是有可以上诉的空间哈。那第二个我要说明的是，其实对于高虹安的涉案的这样的一个起诉啊，我个人对于他的整个内情，其实我还没有看到起诉书啊。现在看到的是我们有很多媒体的报道，但是媒体的报道其实去年在选前啊，当时就是沸沸扬扬的，沸沸扬扬。我那个时候也在司法法制委员会里面，我也特别关心的一点是，我们刑事诉讼法第245条的第一项特别讲到叫做侦查不公开嘛，那为什么有这么多的细节全部都被揭露了？那当然这里面也有出现是比如助理他可能
当时为了要反映啊，他各种了，还有他们自己就交给媒体啊等等的啊。但是我是比较希望，就是说在我们整个这个诉讼制度上面，刑事追诉的过程之中，每一个人都在我们这个叫做至少这个程序正义一定要固守嘛哈。所以高虹安，如果你从这上面，当然他用这个诈取这个助理费啊，诈取助理费，每一个人都会去参考，就是思考到说是议员哈，已经有很多人在押嘛哈，现在好像还有人在押的，那当然也有我们觉得不可思议的，这个大家也会讲哦，潘怀宗怎么也会有这个哈？可是我们也看到潘议员就迅速就达成认罪，然后也有个这个褫夺的缓刑的宣告等等的哈。所以在这几天等到高虹安被起诉之后，我们看到这个媒体的整理之后才知道，立法委员其实被定罪的还是不多啊，不多的原因是他。就是他把它当成是一个宪法的层次哈，这个而且我们说真的，立法院对于我们的公费上面呢，这个并没有采这个什么东西都要做核销哈，像公务员干太久了哈，这个从1980年从这个警大毕业之后就当公务员，所以不好意思。他们所讲的这一些，不管是在议员层次，或者是过去立法委员这边曾经有过的这些传言啊，我个人完全不敢碰，因为我们自己余北辰余将军跟我一样，我们一直频频点头。为什么？就在前几天，我们就看到，你知道那军人，比如说去年这个韩玉成的那个哈，韩玉平的那个，就是只要谈到这个公积金的使用，要很小心啊。我们还有这个有一个金房部的参谋长，7999块的洗衣机判了多少年？12年半，一样哈。那我们也曾经有过警察局长，好吧？我出国的这个机票可以是商务舱，那这样我把它换成两张经济舱，让我太太陪我去，一样。贪污啊，所以我跟余北辰一样，我们就是在这种就是框框条条很多的，非常严谨的，所以我是不会做的哈。那但是你意思说你不会做像高虹安这样的一个行为？不可能，我们是不，我是不会这样做了哈。但是其他人怎么做我也不知道。但是这个我相信，就是起诉之后啊，就是正式进入公房嘛哈。那检察官起诉有他的目的性啊，但是我觉得到我们的法院的整个这个诉讼的过程，因为看到缠讼多年，我们就以那个彭白显哈，彭白显他在当南投县长的时候啊，以921赈灾啊什么这些的，当时也说他什么什么这个对于可能有贪污治罪条例的这个，他有也有诈领助理费吗？他不是，我是说用贪污治罪条例，虽然这么重的，可是他缠讼的11年之后，他也是被判无罪的。所以我相信啊，就是说，高虹安他现在真正有，我觉得每一个人，就是不管是在中华民国，就在一个民主法治国家，都不必自证己罪啦，哈，都有权哈自己为自己捍卫嘛。那我们就祝福他啦，只能这样子，但是就是尽量努力吧，哈，就是。来，两位都要发言的，云将军跟郑浩，这刚好律师在这边。也就是说，其实有很多明代，像我们自己也是民意代表。明代之所以有的会用判了10年以上，有的只判2年。那为什么？因为用的法条不一样。如果你的犯意良善，就是说，像很多像潘怀宗为什么判得轻，我会有去了解一下。因为议会每个月给他了20000块的选民付费，他用完了，他用光了，不够了，所以他才用这种方式来。那他的这些钱，事实上，也是用在跑红白帖选民身上，他不是拿去自己洗头或者是买东西，他是因公，但是呢不对，要公款法用，不是公款公用，所以潘怀宗他把这些钱退回去之后，才会用什么？用伪造文书的方式来判，才会判这么轻啊！如果是用贪污治罪条例，就是7年开始啊，最轻7年开始。那我刚才有委员讲到了两位将军，我都认识，
那都是我战争学院的同年班的同学，嗯，两个都认识，两个的案例完全不一样。是韩玉平韩将军，他是在花房部当过担任参谋长的时候，汉光以下加菜金多了2000多块钱，他觉得这个怎么办？我们军中跟公务员一样嘛，要100%核销嘛，不能缴回嘛，所以他就把这2000多块钱并在主观运用金里面请了部属，因为汉光以下我们都在军中，那部属在家里面也很这个家人啦、眷属啦，眷属在家里面也很辛苦，他就把这个指挥官、副指挥官、参谋长和主任的眷属都请来，然后把这2000多块进去，再加了10000块，就一起把它核销掉。他是因为这样被告用途别，没有按法用。你那个汉光以下加菜金必须用在官兵身上啊，你怎么用在眷属身上？他是因为这样被起诉。后来他、当然犯意，我就讲犯后没有悔意。他为什么被判这么重？被判4年哎、2700多块被判4年，就是他面对法官的时候，他就跟法官讲。我就是军人，对，我就是军人，我没有错。这法官你胡闹，我就是这样，那当然完蛋了。这本来可以轻判的，真的，他那个案子本来就是伪造文书嘛，这就轻判了。曾经有一个上士，一个士官长，他在值更，每值更我们会有个点薪费60块，他那天4天他没有值更，他生病感冒没有值更，可是他觉得，哎，按照表定我有值更嘛，他就找了一个朋友去帮他带，4天64240块。哎，被起诉哎，被起诉，对对，后来他认罪，他说我真的是一时贪念哦，我全部240缴出来，还又罚了多少钱？他被判1年多。那这一次那个军防部的参谋长完全不一样，那也是我战院同年班的同学，他那个洗衣机7000多块，他是把他带回家了，他是找货运把他运回台南的家，从金门运回家，对，运回家之后被人家检举之后，他犯后没有悔意，他又去买了一台一模一样的洗衣机。放到金门的朋友家，说如果检察官来问你，就说我这个洗衣机从来没有带回台湾，一直放在你这边，放在这边干什么呢？我在金门休假的时候，我的军服要洗，要到你这边来洗，然后每个月还付你电费。这检察官心里想，你这完全是你把检察官当傻瓜嘛？对。然后经过了几次询问之后，说你认不认罪？认不认罪？我不认罪，我就是没有。最后才判了12年。是。所以我觉得犯后的悔意很重要。还有你犯这个案子的态度。你是真的因为不够用了，还是像高鸿安现在是因为他的立法院的7万多块没有用啊？每个月立法院是有我们议员才2万块，他的他有79000块，立法院拨给他的每个月7万块的问政费，他们发现是他有用，但是都没有用在公务办公室上，不是用在选民服务或是公务服务里面，他是用这一点公积金或什么基金来用，所以检察官说，那你为什么不用这个？这个不是你个人所得，像我们议员所拿到2万块，这不是我的所得哎，是，这是要用来租房子、付水电费，然后做选民服务的。那不够怎么办？我们就自己贴啊，就自己贴，不可能说今天叫议员一个人交500块、5000块出来，那不行嘛。7万块你要用在办公室的整个选民服务，其实都不够了，对不对？那律师你要不要回应一下，针对这个尤教授跟于将军的部分？我觉得我先回应于将军好了，就是说，现在有关于。犯后态度，或者是法官在量刑的时候，当然会考量整个案件，不管是从个人的背景、个人犯后的情节、违法的程度，那对于公款有用到公务的用途上面，我相信这个在量刑上面法官一定会加以审酌。那所以说于将军刚才所分享的这个部分呢，确实是某些案件轻判，或者是说法官只是跟他讲说就像潘怀忠这个案子，就是还是给他一个机会。这确实是我们看类似的案子里面有这个倾向。你说有可能会给他这个机会，法外不乎人情嘛，是还是要悔意，对，是有悔意。我犯后态度，刚刚特别提到是说。潘怀忠的案例到最后是以伪造文书，其实跟贪污治罪条例又没有关系，才获得缓刑哦，是不是？这个部分其实潘怀忠的状况也比较如果说我们把它类型化了，他也是属于以人头去冒领公费，他判决里面其实有4到5个人头，那个部分是由一个我姑且给他说，姑且说是白手套，去跟人家协调说。你当人头提供存折，那汇进去，所以呢，在判决里面其实有一段界定所谓公费助理补助费的定义啦，他说公费助理补助费非议员薪资之一部分，
也不是对议员个人的实质补贴，应该全部全额支付给实质上担任公务公费助理工作的人。嗯，所以这个部分呢，其实法院还是有针对那个公费助理补助费应该怎么用去做一个定义，做一个定义这样子。是，所以来这个郑浩，你提出的疑问是什么？我其实是有些事情想先讲，就我上台讲好不好？哦，来来来，这样会比较清楚一点。来来来，比较清楚。因为我觉得大家好像对于这些事情讲的有一点，就是好像没有进入到实质讨论啊。我们请这个制作人把，因为我准备了四张 CG 哦 ，OK， 来四张 CG， 因为刚刚这个委员说还没有看到判决书嘛，起诉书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因为我这个小弟我有这个稍微做功课，这个起诉书我都有。因为这个议题其实我觉得不是太复杂，这议题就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有没有让助理多报薪资跟加班费，对不对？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这些助理多报薪资跟加班费后捐到公积金中，是不是自愿的啊？对不对？这是第二个议题。第三个议题，有没有私用，对不对？就这三个问题嘛。起诉书上都有，这起诉书的附表一跟附表二哦，起诉书写得非常非常清楚，你看哦。比如说这个陈圈圈啊、黄圈圈啊、这个王圈圈啊，实领薪资是七万，黄圈圈实领薪资是六万二，王圈圈实领薪资是四万五。可你看哦，福报他七万，他福报八万，六万二福报七万，福报七万，福报七万。这个王圈圈啊，四万五，福报四万八，四万八，这是薪资的部分。嗯。这加班费，加班费也有实领多少，申报多少，申报25,680块，陈圈圈呢、啊、实领零块钱，黄圈圈呢、啊、申报23,093，实领多少零块钱，王圈圈申报多少4,992块加班费，实领零块钱，这很多哇。所以其实我觉得第一件事情，他这个薪资跟加班费本来就有申就有福报问题，嗯，不是之前哦，嗯，是薪资有福报。加班费有福报，好，这第一个先确定。我们看下一张，第二张要确定什么？确定这些人呢、啊，报完之后，我捐给公积金是不是自愿的？高环说是自愿的啦，嗯，对不对？高说、哦、这都是助理自愿，跟我们没有关系。结果呢，没想到高环啪康啪康在谁？李中庭，他的男友，有人说是前男友，我不会这件事背书。就算不是，我觉得看完这个自白也要变前男友。被告高宏安虽然再三辩称，哎、欸，这是起诉书哦，是十五页哦、嗯。被告高宏安虽然再三辩称没有强迫助理缴回公积金，也没有人表示不愿意，等于，但是年薪达四五百万的助理李中庭就称不愿意擅缴一万块加班费，也不愿意负担办公室装潢，要求零用金偿还期间，不，李中庭说他不愿意，嗯，所以这是人之常情嘛，我加班谁愿意？对不对？这合理的嘛？怎么我找不到一个？除非你没有加班，你那个钱你觉得亏心才会丢出来，这叫福报啊！这个是龚卫文说，对，龚卫文在里面也特别讲，我因为我没加班，所以我愿意。那这边另外一个证据，好，我不谈。那进入到下一章，第三个问题，有没有私用？嗯，对不对？这很核心。刚刚谈说，如果是公用的话，或许可以求请啊，潘怀忠案例。嗯嗯，现在高环饭后态度不佳嘛。高环不止发放态度不佳，有没有公款私用，这又是第二个问题，对不对？这个是谁？背靠黄圈文哦，黄圈文是谁啊？也是他的助理，不是？他是高环的人哦。被告这个，虽然被告高环辩称其有助理垫款于私人开支之部分有还予零用金，因为高环现在辩称啊，对你有看到很多什么什么卫生棉啊等等的，对。我只是先让助理借电，电完后我有还，好，高环辩称嘛，大水库理论，我事后有还嘛。哦、被告黄圈文确实啊不否认此事，但是哦黄圈文哦，如果高环有还款的，就不会出现在账上。换句话说，我们现在看到所有账哦，都是没还款的哦。嗯，比如我今天请你买个汉堡，买个早餐。150，我现在给你150，不会记账哦。账上的都是没还款哦。如果高宏安有还款的，不会出现在账上。高宏安没有全部还款，看到没有？没有全部还款。
高鸿安的账看得非常仔细，所以账面记载双眼皮贴、卫生棉、黑糖姜母茶、台大医药费、洗头、卸妆棉、补头包，他毛病很多哎哈，头痛药等明显适用于高鸿安个人制作项目，适用情况明显。所以我觉得角度这边其实很清楚，没有什么好辩护。一有多报，二非自愿，三高鸿安适用。我当然相信这个无罪推定，我也认为应该无罪推定。可是我们做政治的，没有人跟我们讲无罪推定这件事。在座各位都参与政治很久啊。2012年，国民党籍的南投县县长叫做李朝清，贪污被羁押。大家有概念哦，羁押是在侦查阶段哦，后面才是起诉。起诉完才一审、二审、三审哦，在侦查阶段的时候，国民党那时候就有道德勇气，李朝清先停权。2012年的例子，2020年的例子，廖国栋、陈超明、苏正清有蓝有绿，不要说我不讲民进党，是羁押也是在侦查阶段，还没被起诉哦。国民党跟民进党先停权。2023年2月7号，也是民进党的。邱丽丽、林智展，台南的议长跟副议长，没有羁押、哦，搜索传唤而已哦，也没有起诉哦。民进党先停权。所以我现在要问，民众党的道德勇气在哪里？民进党道德高度在哪里？已经起诉了、哦。高鸿安的案子比我刚刚讲的李朝清、廖国栋、陈超明、苏正清、邱丽丽、林智展还严重。刚那些人都在侦查阶段的时候。一个政党立场，政治的道德高度要远高过法律吧？先停权再说。是，来，他在挑战你们国民党。那国民党呢？国民党更扯，朱立伦叫高鸿安加油。对，是。加什么油？请问？对对，这是个好问题。国民党在停什么？那国民党对民众党的处理这个态度呢？明显。第一个，我就说高鸿安这案子，当然未来。一审到底会不会定罪？那有涉及到新竹市长要不要补选，要不要派人，这是他的政治效应。还有各党，包括民众党自己怎么去处理，还有国民党怎么去看他这个事情，政治效应我先不论了。刚刚曾浩讲的那三点，其实我起诉书我有看过了，最主要是福报嘛，人头嘛。第二个，助理，你有没有凹助理？不乐之捐还是乐捐？第三个，就有没有私用嘛？所以从过去来看啊，议员地方议员的部分血流成河，只要有碰到的。都血流成河，没有一个躲得过的。那立委的部分，刚律师，我刚律师在上面，我一直在跟他讨论，从律师的案，从立委的过去的案例，每一个立委都是头过身就过啊，几乎都全身而退。我举几，讲三个两个招了。我举几个例子。招了不算。第一个吴成典，吴成典是人头助理，没有错。后来他也是用大水库理论自证那些人头助理用公用公务支出没事。然后第二个陈仪。民进党的立委也是一样，他挂他先生挂助理，而且他先生还在国外。后来讲说他先生有帮忙协助法案研究，也没事，也过关了。所以现在就说，我觉得我自己是民代，我觉得像我跟那个将军一样啊，我们地方民代老讲我们的服务选民费用是20000块，你走谁服务处了不搞啊？一个服务处都超过20000，我的服务处一个月23000呢。啊、我的助理，我6个正职助理之外，我还有2个聘任助理耶。议会才给24万而已，我一个月给助理费超过25、26万耶，我都自己贴钱呐、啊。我也没办法这样处理啊。所以我也在讲说，议员跟立委没共命啊，同样都明明都民选出来的，可是不同命。所以我在讲说，就说是不是过去针对包括有涉嫌诈领助理费。还有包括人头助理或者说挪用的部分，是不是说法官在审理的时候，只要自己自证能够用于相关的问证费用？因为刚刚在起诉的时候，我也看到那个地检署检察官讲说，他们指控高鸿安起诉书了，他讲说这些费用没有用于问证费用。所以刚刚都要正好供给我啊，包括睫毛贴啊，还有包括洗头费用啊，这一些到底是不是因公支出？如果未来我想请教律师啦，未来如果在法院一审公房的时候，公安出来讲这，就说饭后态度是一回事，可是他委请的律师，如果在法院公房的时候，我说我洗头，
我睫毛贴，我是为了我问政质询需要，那这个会不会过关？这个我不晓得。糖姜母茶。对啊，如果他说哦，譬如说刚刚我多少共啊，郑浩烧香嘛，阿苗烧香嘛，我买黑糖姜母茶是为了补充我喉咙，我问政声音要大声，这样在法院攻防会不会过关？我觉得，当然高虹安他要自证自己清白，未来一审攻防，当然也希望说我们也祝福他，因为司法到底要不要定他有罪，不是我们能决定，因为我们都不是法律专业。可是我们会从过去的判例来看，第一个他到底是无成典判例，还是另外会成立一个新的高虹安判例，这完全不一样。所以司法不能遇到议员又一套，然后遇到立委又一套。我也认同律师的讲法。来，好问题啊，来这个洪律师，这个部分我稍微回应一下，就是说。其实不管是陈仪那一件还是吴成典那一件，我们看到他们的辩护方式是说，我虽然这个人头不在我的办公室，是人头去领的，但是这个人头做的都有，都跟公务有关，都跟公务有关。譬如吴成典他的那些人头呢，去帮服务处做清洁，去帮服务处煮饭，甚至洗碗的工作，那。这个部分呢，法官是认定说，他是从事公务，但是这边有一个我觉得可以，法律上见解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其实检察官也有讲到，他是福报或多报，就是他没有做，他就把他领出来了，这是第一件事情。我查的话，他应该是不是天天去吧？他可能一个礼拜去一天。这个案子跟吴成典完全不一样。吴成典案子，吴成典案子是有一个人领了一笔薪水。检察官要认定这个人有没有工作，在这个案子里面，李中庭最后是过关的，李中庭不起诉啊。高虹安就举证李中庭虽然没有来办公室，可有开车载他，有帮他处理事情，所以李中庭领薪水，所以李中庭没有起诉啊。可这案子是高虹安有四个助理，薪资是60000，可领70000，是有超报、福报，这个福报这10000块钱是诈取国家财物。而且还为私用嘛，所以我觉得跟吴成典完全不一样、对，完全不一样、所以洪律师还要补充吗？陈仪那一块，陈仪那一块，他陈仪的辩护方向也是说，我老公虽然在国外，但是他还是有做服务，还是有做立委的助理的工作，可能不是在办公室，但是他确实有做，他们可能有举证。那这一块跟那个福报跟多报，对，所以我想的就是说我插个话，就说高虹安他如何自证说他助理低薪高报这一块是不是因公支出流到大水库理论，这一个会不会被定性？那第二个就是说他睫毛啦、洗头啦、买咖啡机啦，这个是到底是私用或公用，在法庭上过去的攻防怎么去处理？他刚刚讲，如果这个出现在的确啊，对于一个民意代表来讲，这个用于我自己看起来像私用，可是为了让我问政品质更好，这个部分会不会因此而过关？我想他第一个层次还是他有多报跟福报，他拿多报跟福报的钱来做自己、是，这个当然是有一般的社会经验法则会去判断。如果说连这个都是变私用的话，我觉得。几乎我只要一生跟我的身体有关系，都可以用钱，因为我就是执行职务的客体嘛。对对，这个的确哈。来，阿淼在律师事务所也待过，对不对？来，这个案件呢，你的观点是什么？我觉得当然政治跟法律都很专业啦，但是回过头来，我人民也有常识，我就简单问一个问题就好。现在立法院113个委员里面，除了高虹安之外，有哪一位可以很大声、很骄傲的说这很正常？我办公室也是这样做。有哪一位？朱立伦说高虹安加油，国民党30几个立委有哪一个出来说这很正常啊？大家都这样，我自己也是这样。有没有人这样讲？没有吧？没有吧？你看，这个柯文哲他的民众党，但是国民党有一个论述说，如果高虹安的案子成立，有一半的立委都要被抓去关，是吗？那我就真的，哪些一半的立委都是高虹安这样？那我就请教，我就请教这样讲的人，我相信游玉兰委员不会。对，我游玉兰委员毕竟是警察系统出身，我相信他不会敢这样子做。为什么？因为刚讲得很清楚嘛。从这个金门的将军，对不对？然后呢，一直到各个大大小小公务员的案子，甚至我们地方议员。那如果说我们地方议员跟立委同样都是民代，为什么议员就不行啊？立委就可以？立委是比较大，没错啦。但是在助理费的这个层次里面，
为什么立委就可以这样滥用？我敢说，明贤在这边，于将军在这边，我们都可以很大声的讲说，我们办公室没有搞这种叫助理把薪水拿出来当公积金的制度，不是吗？如果你看，只要很简单看一件事情，柯文哲下令全党挺高虹安。哦，对，他们另外还有四个立委，哪一个出来说这很正常啊？我办公室也是这样，我们党团也是这样，哪一个出来讲？哎，吴欣怡、邱成远。有没有包括了哪一个出来讲？他去给高虹安加油的里面，邱成远去给他加油的时候，他有没有出来讲说对，就是这样做？然后呢，这个国民党罗志强也给高虹安加油。罗志强敢不敢讲以后如果他选上立委，他在办公室就叫助理捐薪水成立公积金，然后给罗志强去洗头，他敢不敢这样讲？这是常事嘛？这种事情就是不能做。那你做了，你会不会卡到法律的线？会。我就讲，我当议员的时候，其实有一件事情我耿耿于怀了，就是我们地方议员的助理其实是没有公费加班费的，对不对？于将军跟这个明贤都很清楚，助理有加班哦，不要说什么你去虚报假账，把它从公库领出来，是从我们议员的口袋里领出来给这个助理自己补贴。那我们就曾经跟中央政府争取过，说为什么立院助理有加班费，可是议会助理没有？结果呢？中央告诉我们什么？中央说啊，因为你们是民意代表，工作事实查核不易，你们助理到底有加班几个小时，我们不容易查，怕衍生诈领的问题，所以不能编列公费助理的加班费。那我就问，如果今天立法院的委员加班费，你明明没有加这么多班，但是你写说你有加这么多班，领出来之后成立这个回捐的基金，然后让委员拿去做他的私用的话，那我们地方议员的助理难道不是人吗？所以我觉得讲很清楚一件事情，今天回归到常识，本来就没有人很大声很骄傲的说这样做是 OK 的嘛，还加什么油咧？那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说，今天这个法律问题怎么解？高虹安这个案子最难的是，他有三个助理出来指控他说有这件事啊。我跟你讲，前面讲的什么吴成典案、陈莹案，吴成典为什么会过关？因为他的助理坚称是心甘情愿乐捐政治现金给他。那高虹安这三个助理有跳出来说是心甘情愿，他们很认同高委员理念，所以呢，宁可自己勒紧裤带也要给高委员去洗头吗？没有啊，这三个助理有认罪啊。这是他最难的一关是什么？他没有办法，高虹安没有办法证明检察官手中的证据是错的，他没有办法拿出一套对他自己有利的账本，这才是真正问题的关键啊。因为检察官的账本不是检察官发明的，检察官的账本是助理提供给他的嘛？那助理提供出来给媒体，然后有人整理去报给检察官，那检察官拿到这证据之后，他不可能视而不见啊，不可能说啊，因为你在选举，所以我就当作我没收到检举，一定要办嘛，不然就变吃案嘛。那办下去之后，你看从去年这个被踢爆被检举哦，而且还是国民党的林根仁检举的啊，那林根仁检举出来到现在过了多久了？高虹安说没有这件事情，没有这件事情，一直讲没有。可是那实际上，请问今天检调都整理出来说，你有46万，他认为你没有公用而是私用，那你能不能告诉大家说，没有没有，这46万都是公用啊？公用在哪里？你说助理提供的账本是错的，那你总有一套是对的嘛？那有吗？他说检察官没有注意对他有利的证据，我觉得检察官有注意对他有利的证据啊，不然他背信怎么会不起诉？如果检察官都不注意对他有利的证据，他背信应该也会一起起诉才对啊。资社会控告他嘛，对不对？对啊，资社会告他背信啊。可是检察官是给他不起诉了嘛？是。检察官也给李中庭不起诉了嘛？那因为为什么李中庭会不起诉？势必是因为他提出了一些哦，他没有参与这个诈领过程相关的证据嘛？那高虹安说他有没有低薪高报这个问题？其实从头到尾高虹安没有说清楚啊。他有说去没有低薪高报吗？他只讲了一句说助理都是自愿把薪资捐出来的。那我就问了，有哪一个委员会很高兴很得意的告诉大家说我的助理通通都非常认同我，到他愿意勒紧裤带把薪资捐给我？啊，就没嘛。那你讲这个东西跟常识不符的时候就要有证据啊，是，对不对？如果你有强力的证据证明说，对，虽然这听起来很奇怪，虽然这跟民间的一般常识都不一样，可是我有证据可以证明他们真的是自愿捐的，
那我想法官也会看啊。我觉得他讲到常识的问题哈，来这个正好来这个洪律师可能太多的问题啊，继续跟你挑战，因为刚刚提到一个部分，这里头有多名的助理坦诚，这是不乐之捐，的确是经过跟他的老板合议的结果。我把部分的薪资往上缴，那以常识来判断，哪一个苏贞现在天下有哪一个助理说，我辛辛苦苦所赚的钱，我一个月明明可以拿6万块钱，那我要贡献，而且贡献的金额比例还蛮高的。如果未来在法庭攻防的过程里头，这些助理翻供了，因为现在至少有三位坦诚，他们是经过跟老板合议的结果，把多报的薪资上缴到这个公积金。那我们看高虹安也会充分利用，因为在立法院给立委助理的助理费呢，总共是多少呢？424,360块钱。然后呢，我给你的上限的加班费是多少呢？在每一个月，我刚刚讲每一个月助理费哦，有424,360块钱。每一个月这些助理可以加班的紧绷的上限是84,872。你会发现的是，它是报到满。就是我一块钱都不剩下，我助理的费用全部用完，加班费也全部都爆满。那问题是，你如果真的是全部有用在助理的薪资方面，没有问题。你把加班费都有，都是没有问题。刚刚从起诉书已经明显看得出来，这里头就是以少报多嘛。如果这关键性的坦诚咬出他是被胁迫的，而且他不知道我上缴之后是沦为私用的，他到了在法庭攻防时，如果翻供呢，我们的确啊。我们是心甘情愿的，把这些多余的薪资当做政治现金，然后奉献给高虹安。如果做这个翻供的话，对整个案情会有大逆转的可能吗？第一个，我在看那个起诉书哈，其实翻供这件事情在一般的诉讼进入审理的时候，它并不少见，好，并不少见。但是甲官不是没有一个去相制衡的手段哦，因为大家可以看起诉书哈，对于公卫文以外的那三个，其实检察官是有具体的帮他们求情，而且呢是跟法院说你给他缓刑。那公卫文的部分呢，检察官还是有稍微的说他基于劳工的部分是属于比较弱势，那请法院处以适当的刑。所以这个部分。是我们一般如果检察官在侦办实务上会去要求关键证人的一个手段，就是说我跟法院请求缓刑的这个部分我是可以撤的。如果说你翻供了，那我可以跟法官就我的求刑的部分另外表示意见。那另外高雄有一位议员陈翠鸾议员，他的助理其实是有帮那个议员要讲话的，结果检察官就签发伪证。签发伪证。那这个部分其实也是一个实际上发生的例子。所以再加上后续呢，伪证也是7年以上的重罪。他也是很重的罪。那我们就这个案子来看，其实这个是有人告发告诉，而且告发告诉的资料。其实是来源大家都很清楚，就是一定是那些内部资料，一定是内部人流出来的，所以事后翻供的可能，我觉得这个部分在现在判断起来好像不高啦。我补充，我觉得有一个人会翻供哦，谁？这个公卫文会翻供，因为有四个助理，三个配合办案的检察官都说缓刑，对，几年不重要，缓刑不会进去。是，而且缓刑完没有案底。Uh-huh. 一个不配合办案力挺老板叫做公卫文，在被这个起诉，是，所以我觉得他上开庭后会想要翻供，翻供回头这个坦白从宽，他是有可能，因为我觉得检察官这边起诉书很明显嘛，是，坦白从宽抗拒从严嘛，就是你挺高虹安我就起诉你，你讲实话我就帮你求情一年以内而且缓刑，对，我是公卫文，看到这个起诉书，我超想翻供的，我上开庭我一定翻供，跟法官讲说是高虹安逼我的，所以还是有可能会翻供，公卫文会翻供。他搞不好公卫文说其他的助理大家都说好了，都说我们是自愿要上缴了，没想到其他三个像检察官告诉说没有，
我们是被迫的。OK， 所以龚蔚文这一个变数，但是我想集中在高虹安身上哦。各位你们想想看，如果真的到最后缓刑的话，那他的职务呢？他的新竹市长职务呢？因为所谓的缓刑，还是认定你有判刑的，只是说你可能没有前科，你犯后你有悔意，因此我判缓刑。对于他的新竹市长的职务有没有影响？如果是一审宣判有罪的话，那就褫夺公权了。所以在新竹市长任内，如果还没有达到一半的话，新竹市会面临到重选。没有地方自治法贪污治罪条例，一审有罪就停止，没有褫夺公权也停止。对，他如果是用贪污治罪条例，就对啊，一审有罪。OK， 所以呢，他未来的职务，他的命运可能会怎么演变？就如刚才各位所说的哈，他地方自治法只要用贪污治罪条例来定罪，有期徒刑以上，那他一审有罪就先停止，然后确定就解职。当然就是说任期有没有超过一半，超过一半可能就是指派代理。那如果没有超过一半，就是补选。那你觉得呢？他最后可能缴回不法所得，像潘怀宗一样。如果潘怀宗是以贪污治罪条例缴回不法所得，他也坦诚了啊，我就是因为这个进入立法院嘛，我不太了解，然后我也没有任何的恶意，真的完全是不知道。那可能检察官认定你这个时候犯后已经有悔意的，有没有可能因此判缓刑之后，对于他的新竹市长的职务没有这种解职的疑虑，有没有可能？缓刑还是有罪，缓刑要看他应该也缓刑应该也是有期徒刑以上。是，如果说照法条解释的话。一审以贪污治罪条例判有期徒刑以上，那就是需要停止。是，所以还是一样嘛。对，那通常这个也会定语宣告褫夺公权，因为这一次甲方也有就褫夺公权部分有求刑。是。高虹安还有两个状况，第一个就是刚刚讲地方自治法嘛，对不对？贪污治罪条例定验，然后可能就下课嘛。另外一个是这个新修订的选罢法，黑金枪毒含贪污跟贿选不得从政，所以一辈子不能从政，一辈子不能选举了，一辈子不能选举。还有第三件事，大家都忘记了，外役监条例刚修啊，贪污犯不得去外役监啊，还有具体服刑，贪污犯不能申请外役监，所以高虹安连外役监的机会都没有。所以这三条地方自治法是，还有这个选罢法，还有外役监条例。他真的是要具体服刑，几平的房间，几十个人，真的要挤在这边。所以现在民众党哈，我还有几个问题要问各位。大家好，我是廖小军，很开心跟大家要分享我们低调筹备多时，终于云开见日，可以大声说出的事情。我所主持全新的政论节目 Real Talk 真实对话上架了，在 YouTube 频道上架。过程当中，我们的确把90%精力都花在摄影棚的设计，包括灯光、主持人跟来宾互动等等。挑战台这个创意跟论述内容是让每个来宾的观点清楚呈现。过程当中，你可以交流，可以交锋。当然，优质节目影响力非常重要，需要每个观众朋友的帮忙。把大家公开这个好消息，同时也许有人还不知道，但是众志成城，积沙成塔，请大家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当然这个小小动作不需要花钱，但是每一个动作都是连接你我最好的一个管道。透过了订阅，每一个你们都成为我在全世界的好朋友，随时都在，随时可以开心聊天，讨论台湾的重大事件，当然可以讨论包括了国际间瞬息万变的事情。这个平台我们彼此听见不同的立场，虽然声音立场不太一样，我们需要这个平台一个包容多元观点的空间，彼此愿意倾听。更重要的是，每一个可以讲真话、真实对话 （Real Talk） 真实对话的初心就是如此。我们在关心国内外政局变动的同时，更可以认识台湾在区域安全与全球民主联盟所扮演的非常重要角色。因为我们信守台湾的价值，坚持对国家的忠心热忱，期待 Real Talk 真实对话这个平台，期待你的声音，期待百家争鸣，百花齐放。我是廖小军，有心就有力，加入我们的订阅行列，多多分享，让我们的声音可以传遍全世界每个角落。